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麦子学院的王坤啊。然后我们这节课呢来讲一点稍微高端一点的内容啊，是什么呢？就是我们的多线程的一个线程安全的一个问题啊。我们前面呢已经把它的多线程和异步编程啊 IOS 里面的这些用法，它的一些概念啊这些都给大家讲了啊，大家相信现在大家应该也会都会用了啊。但是我们在实际用的过程当中会发现，啊，有时候会遇到一个线程安全问题啊，包括我们去做项目啊，或者是面试的时候啊，也都会涉及到一块啊，线程安全这一块。那么是我讲这个线程安全之前啊，要有一个前提啊，因为本节课是我打算是以一个单例的例子来讲啊。所以本节课要求同学们要熟悉单例啊，要知道单例是个什么东西吧，对吧？如果你连单例是什么都不知道，那这节课前面的那个例子啊，可能会听起来比较吃力啊。因为我们每一门语言都会用到单例啊，所以这个是大家提前啊要去掌握的。OK，如果是熟悉了单例之后，我们就进入到今天的课程啊。那么讲线程安全的话，我们首先要明白两个概念啊，只要把这两个概念搞懂了啊，然后再用有针对性的啊，去用一些方法、一些函数啊来解决它啊，然后就我们的线程安全这一块就 OK 了啊。有两个概念啊，一个是临界区，一个是读者写者啊。临界区呢，就是说表示我们写的某一段代码啊，它是只能同时被一个线程访问，那么表示这段代码就属于是个临界区的啊，它就不是线程安全的啊，我们必须要用其他方法来做一下约束啊，这就属于我们的临界区啊，临界区的代码不能被同时被多个线程访问啊，然后读者写者呢，意思就是说我们在修改某一个数据的时候啊，比如说我们有三个线程啊，我们这个线程在修改这个数据啊，我们第二个线程也同时在修改这个数据，然后第三个线程呢又在读这个数据啊，那么就出现什么问题啊？那么很明显，线程安全问题就出来了，对吧？这个数据要么就是说被改的可能和我们的需求不一样啊，可能和我们想法是不一样的，也有可能程序直接崩溃了，对吧？就是这两个问题。然后我们再结合代码给大家讲一下啊，怎么解决？OK，讲之前呢，我们还要创建一个单例类啊，对吧？然后我们的例子的工程还是以前那工程啊，只是我们现在就没有什么点击发送请求图片了啊，我们就不这样做了啊，我们来讲一下单例类。随便创建一个啊，我不知道其他语言是怎样子的啊，反正Swift 的话，我们就还是按照差不多的模式啊，对吧？一般单例类都有一个什么啊，都有一个静态方法，对吧？这个呢，相当于是公开给其他类来调用的。然后这个方法的返回值就是它的实例啊，是这个类的实例啊，而且是唯一的实例，对吧？而且如果是要单例的话，我们用一个结构体来保存一下。临时的啊，临时用个结构体。哎，我们要用 static 关键字啊，这里我也就不多讲了啊，因为我们只需要运行一次啊。好用，它是什么类型的呢？就是single 类型。OK，我们按照正常的步骤来写啊。可能这时候有些同学会说啊，这个
还是挺简单的嘛啊，写个 Swift 的单链。这里可能同学们会说啊，直接这样写嘛，对吧？我们先判断它是不是为空啊，如果等于空的话，我们就给它赋值啊，附上我们的唯一的这个唯一的实例啊，这样就 OK 了，对吧？但是它真的 OK 了吗？我们可以测验一下啊。现在我可以明确的说，这不是 OK 的啊，这个是很明显是有问题的。但是我们可以先测试一下嘛，对吧？我们打印我们的这个唯一的实例的它的内存地址啊，到时候我们从 logo 里面就可以看到啊，它是不是单例的啊。然后因为我们要模拟可能出现问题的这种情况啊，所以我们先把它碎的啊，这是我们上一课讲的啊，先睡个两秒啊，要让多个线程能够同时进来啊，到时候我们就知道它是不是单例的。OK， 我们写在这个方法里面，就是这个点击发送的时候，我们写在这个方法里面，我们同时多建几个线程，又要用到我们 GCD 的知识了啊，相信大家没忘吧啊。我们创建一个自己的吧啊，我们自己创建一个队列。这个的话，我们传一个参数啊，表明它是 if 的啊。这个参数啊，表示它是 if 的，这个是前面已经讲过的了啊。OK， 那么我们这里随便写一个，怎么创建单例啊？OK， 比如说我们开了一个线程呢，两个、三个啊，我们开三个线程呢，同时啊创建这个单点，看会不会出问题啊？我们点发送，哎，等了一秒，看到没有？它打印了三次，对吧？而且我们看它的地址，三次还不一样，对吧？中间你看中间这个地址，看到没有啊？后两边的不一样。这说明什么呢？说明很明显它不是线程安全的吧，对吧？因为它出现了三个，我们单列是什么？单列只需要创建一个单列就可以了，就是不管你运行多少次，我们得到的单列始终都是那一个实例啊。所以我们要对它进行一个改进啊，因为我们的 if 不是线程安全的，它不能保证同时只有一个线程进来。其实刚才我们讲到临界区啊，这里面这段代码就是临界区啊。它尤其只能被一个线程同时访问，那么怎么解决了啊？用到 GCD 里面的一个方法啊 ，dispatch once。OK， 那么我们怎么写呢？我们先把它写出来啊。然后第一个参数是要传一个 dispatch once t 啊。相当于是个标识符啊，那个类型的，而且是要传它的指针。我们这里先不管，我们现在这里给它把它的指针，标识符的指针创建出来啊。int， 这个类型的。然后我们给它赋一个初始值啊，赋个零啊。为什么是零呢？其实也是可以从它的源代码里面看到的啊。有点卡。OK， 进来，看到没有？它其实是 INT 的类型的。然后这个描述里面它已经说了啊，是它的标识符，然后默认传个零就 OK 了。OK， 那么我们这里就传 MIT 啊，这个标识符传它的指针，指针的话就直接啊加这个符就可以了啊。又是对 C 语言比较了解的啊，那么。这个地方就不用给大家做过多解释啊。
OK，那么经过我们改进之后呢，看看它现在是不是现成安全的。点发送，哎，看到没有？它只打印了这一个。虽然我们在三个子线程里面啊，同时都在调用我们的这个单例啊，但是它只打印了一个，表示现在我们的这种方式啊，用 dispatch once 来封闭我们这个零件区啊。dispatch once 的作用是什么呢？就是保证，只能被运行一次，因为我们看 once 啊，就是它只能被运行一次。然后其实，比如说，假如有三个同时过来了之后，它如果已经有一个线程在里面，那么这三个就直接在外面等着啊，等我这个完了之后，然后它再进来嘛啊，它已经进不来了啊，因为第一个已经运行完了啊，运行完了已经运行了一次了，然后三个就直接跳过啊，往下面走了。这个的意思就是只能保证里面的代码被运行一次啊。OK，时间还有几分钟，那我们剩下的把这个也讲了吧啊，读者写者问题也讲，那么我们就加快速度啊，因为这个其实很好理解啊，大家如果现在因为它的知识点就这么多啊，对吧？如果大家现在不理解的话，其实多思考一下啊就 OK 了。那么读者写者问题是什么呢？我先创建一个宿主吧啊，先直接给它赋值吧。创建一个my array 啊，我们建一个方法啊，这个方法呢就表示为我们的这个宿主啊添加。一个东西，添加数据啊，就是因为我们的宿主嘛，这个类里面的这个属性，它呢它是可变的，对吧？啊，可变的它就不是线程安全的啊。比如说我们要在同时在几个线程里面都在操作它，它会出现什么问题啊？对啊。它的数据会被损坏，对吧？就是刚才我们讲的读者写者问题。那么我们怎么样避免？这个我就不做演示了啊，因为多线程的这种演示是概率性的啊，我就不浪费大家时间，直接说怎么做吧啊。如果我们直接这样写，self.add，直接这样写啊是有问题的啊，因为我们这个是。直接抛到我们自己定义的一个队列里面啊，如果我们是有多个了，多个就会出问题，所以我们怎么写呢？我们不用这个方法啊，我们用这个 barrier 啊，第一个啊，我们传队列的话，这里要传。我们自定义的队列啊，为什么是自定义的队列？我们马上会讲到啊。OK， 我们这样子来操作，那么就避免了读者写者的问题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它是一个阻塞的作用啊。什么是阻塞呢？我们给大家画一下。比如说，我们现在一个队列里面有很多任务啊，多线程里面。都在同时运行啊，我们的这个啊，我们用了这个之后有什么用呢？相当于我们把我们这个操作啊，我们这个操作放到这儿啊，如果一旦它开始运行，它就在这儿组，相当于其他的所有的队列就不能同时运行了。等它运行完之后，然后再恢复，这时候就保证了什么呢？保证了我们只有一个
线程在运行它，就不会出现读者写者问题啊。这个很好理解，对吧？我关掉。OK，但是有一个注意的地方啊，注意的地方就是我们这里传队列的时候，我们传什么？啊，传自定义的队列啊，不能用系统的队列啊。系统因为系统的队列里面还会做一些系统的任务啊，我们相当于我们强制运行的，强制阻塞了，只能运行它。那很明显，我们要用自己的队列，对吧？用系统的毕竟不好，对吧？首先是并行的啊，然后线程安全其实讲的点大概就是这些，可能需要大家下来的话要多花点时间啊，自己写一下来熟悉啊。然后今天就先讲到这里啊，这节课就先讲到这里啊，我们下节课再见啊。